得更好，过得更好。亲爱的乡亲朋友，大家好，我是婉婉哦，欢迎你收看《台南向前行》。台南向前行这个节目是咱台南市政府制作，最主要目的是要让咱的乡亲朋友，大家对着咱台南市政府各局处的业务做一个了解，同时嘛，要来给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咱台南市政府上新的资讯甲活动。欢迎收看。咱今日讲的主题吼，是要甲咱的乡亲朋友来介绍咱台南市的行道树哦。这部一开始，咱先来看一段影片，请看一段，要甲咱讲什么？大家知道行道树哈是一个城市的门面。那对于这些年来，对于行道树的一个要求，民众的要求也这个声音越来越大。但要求不外于第一个，要让城市有更多绿荫。那这有更多的绿化，但也要求这个行道树是安全的，也不要影响到市容的。好，所以如果说我们在台风季节来临之前，汛期来临之前修剪行道树，如果修剪的叶子砍掉太多，枝叶砍掉太多，民众也会有意见。但如果砍得不够，好，到时候这个因为台风来临，然后造成树木东倒西歪，好，或者是被吹这个倾倒或者是折断，民众也会有意见。那么如果这个树木因为腐朽或是因为病虫害或是因为其他的原因树倒掉，然后造成过往的车辆或民众的车损或是受伤，甚或因此失去宝贵的性命，民众会更有意见。所以如何把这个树木照顾得更好树种选择的更好，能够让这个一方面城市市容得以这个更让人这个接受，另一方面它是在安全的生长，而且也不会造成这个人行道的凹凸不平，也不会倒掉造成交通以及人员的伤亡。这个部分就变成一个很大的一个课题，也希望我们公务局要好好去处理，去好好去规划。那在刚刚提到的，不管是新辟的路段，或是既有路段，的这个树木的渐减，那这五年来，刚刚局长你说是已经渐减了15000，那栽种了15000了，那所以说，事实上也希望说，光是乔木这部分，那灌木的部分栽种了将近30万棵，所以说这个部分也希望说能够好好的维护，让这个市容更加美丽，也让市民更加放心。我相信呢，有做侪咱的乡亲朋友跟我相像吼，咱也伫路里呐，咧开车吼，骑车啦，或者是讲伫咧路里咧行，你会有当时呢去哦，诶路边吼，遐树啊，吼，尤其是呐有开花的树啊吼，那么咱会去予伊，人讲吸睛啦吼，就是讲我当时开车吼，比如讲我时常经过啦吼，咱台南公园吼，就是北门路迄段。那么吼，但是啊，我呐伫市区迄边哦，向北啊北边开车的时候，我看到哇一片哦那个绿树哈，虽然伊无开花，可是看起来就很漂亮哦。比如讲哦，咱东风路啦吼，加有迄个木棉树啦吼，有阿伯乐啦，哈都话咱局长搞讲诶叫做栾树，因为足侪迄个树外面吼，我不认识吼，搁有啊，咱台南搁有一挂靠名，比如讲像咱北河的木棉道，吼，迄木棉树呢是全世界有名的吼。那么我咧想，咱的乡亲朋友吼，可能伫你的生活周遭，你经过的所在，你加加减减拢有看到足多咱的这树啊啦吼，还是讲吼这有开花的这个树啊，都很漂亮吼。那么咱知影吼，这树啊伫路边。伊个开花啊，是讲无开花吼，那么有足侪功能，像阿多我讲的吸睛嘛，互咱看得足疗愈的吼，对，当美化环境哦。搁有啊，咱知影这树啊，就是甲咱吼咧供氧气嘛吼，伊个是伊甲咱互咱一挂氧气吼，所以也当净化空气吼，搁有啊调节咱的这个气温呐吼，当然伊个功能足侪吼。那么这树啊吼，这树木呢，就是咱台南市干部局。在管理的吼，那么因吼，哇，管人都足忝嘛吼，管只树啊搁较忝，因为树也袂讲话，有当时破病，伊啊，咱也唔知吼，咱人破病发烧，搁会讲哦，我头痛痛啊吼，还是我咳嗽，可是树木生病了，他不会讲嘞，那么就是爱客人吼，安尼细微观察，或者是讲吼去甲做
健检吼，咱人爱做健检，啊，树仔嘛爱做健检咯，去了解吼，因的一寡吼，即个生存啊，是讲吼因哦，即个到底吼活得开不开心吼，活得好不好啦吼。那么咱今日特别邀请到咱台南市政府干部局吼，咱陈世仁局长，要来甲咱的乡亲朋友来介绍咱台南街即行道树，咱哪去啊做健检啊吼，还是讲咱的做一寡吼即个植栽吼啊那个维护啦吼。那么咱这么一开始先邀请咱局长甲咱的乡亲朋友来拍一个招呼，局长你好。哎，各位乡亲时代，大家好，我是台南市干部局局长陈世仁。是。啊，咱今仔讲个行道树啦，吼，我咧想到伫咱个生活当中，每一个人咯，加加减减伫路边拢会看到树啊，吼，哇，我下拄仔讲个啊，有些树吼真的很漂亮，我那些经过的时候，我不认识它啊，對我还要特别去问哦，那个身边有对的树木比较，好像对盆栽，我会出来在家里让我来种一挂吼，这植栽啊，吼，我拢会特工去问伊讲，到底叫做什么名？因为那个树。开花啦，有在讲树啊，开到有够水的哦。那有时候就觉得哇，真的是哦，看到的时候哇，那种心情真的是很愉悦啦哈。那么吼，我要请教咱局长的是讲，咱即个台南市哦，目前啊，咱的行道树的现况哦是安怎，是不是？就着这个机会，跟咱的乡亲朋友做一个介绍。谢谢。我先答大家报告是，咱台南市即卖行道树差不多有14万株啦，14多万株。哦然后它本身的一般的一个，像我们都比较喜欢这样，例如说刚刚有提到的白河的木棉道啦、还有我们的西港金沙村的华旗木啦，还有我们东风路里面的台湾栾树啦，还有凤凰木啊，还有我们的林森路的一个阿伯乐啊，这都是一个非常长得非常漂亮的一个树种。嗯，那大概我们现在就是说，从我们行道树我们自己本身。一直在做一个相关的一个设计和规划，其中阮树种是安怎建，阮规划安怎用，要分两个方向来讲。第一个方向就是讲咱新辟的道路，新辟的道路，再就是讲阮旧的、现主持的、伫拥护的。那新辟的道路，咱就爱看讲吼，我即摆新开的道路，我伊的道路的用地的跨度到底是偌济，伊的人行道到底有偌长。有偌宽，会当会咱种植即个树木，啊，搁咱的树穴，也是咱的植栽绿带，伊拢总有外面积有偌济，即拢是咱要考虑着讲要选择什么款的树种的关系。哦，那再来就是讲，阮即摆要种的树啊，原则上拢嘛是原生种的为原则啦。吼，啊，来就是讲伊的乔木，就是大较大丛的种树啊，伊是到底咱是要哦是大乔木呢？啊，中乔木呢，啊，小乔木呢，用也根据伊的树木的大小来看伊的这个树外面积、伊的体积要偌济，来做一个算点。嗯哼，啊，再来就是讲有关吼，来就是讲旧的道路是既有的一个很主席已经有的道路吼，我来来看就讲伊的树穴，等于讲到底是不是伊有。宽也有面积够大，能够适合来做一个什么样一个植栽，这是要选择的一个方式。再一个是讲，你这树啊，有当时啊，像以前啊主持人讲的，就是讲，啊你伊个树啊，伊慢慢来大。嗯嗯。你若大了的时阵，你有可能你原来树穴，伊个无法度也适合伊的成长。嗯哼。啊，咱是不是讲，这是不是爱适合一个去移植一个较另外一个所在？对。啊，是讲咱那去啊，这个树穴佮位有较大啊。嗯哼。现主席差不多是，阮两个用这个方向去做考虑。啊，是。那么吼，咱知影啊，拄啊，咱局长讲着吼，来讲树穴，有的听众可能听无。就是伊的坑，伊的坑啦吼。迄个咱就讲吼，我知影有的。乡亲朋友吼，伊家己厝内底有咧种树啊，啊，我有时候跟那一些他们比较专家谈吼，因为讲，嘿树啊吼，就是说伊上细长，哎嘛，你讲上细长，伊转来吼，你爱家用迄较大的坎，吼，穴就是坎啊吼，你若用迄上细的坎啊吼，有阵时啊伊迄树啊上大长哦，伊起码就剩无咯，咱像咱囡仔吼上大汉。囡仔伊伫咧大汉啊，啊你啊甲买衫爱愈来愈大领啊，啊你若甲买着细领的衫，伊就将来穿袂落去啦吼。这相关的迄个概念。好，对，啊即马吼就是讲，有当时啊吼，他都话咱局长咧讲，啊有尤其是风台天，有时吼咱会看到诶树啊吼倒落去，啊是讲吼伊诶树啊，咱就讲吼诶根
伤大伤粗啦，吼、嗯，像拄我讲的衫伤细呢，还是讲吼，迄土已经好像对他来讲那个环境不太适合吼，所以吼，有当时啊会引起这树啊倒去啦吼，还是讲吼这尤其是伊倒去的时候会伤害到咱路经过的人嘛吼，所以吼，咱的行道树吼，伊咧设计的时候是安那来设计啦吼，啊，佮有伊的树种的挑选的这个原则，佮有。原则是甚物货？啊，佮有甚物特别的所在无？好，谢谢，谢谢主持人。其实，即马咱进，即马我就是用这个图板来给大家看到。嗯。进，这最主要就是讲，因为伊的树种的关系，啊，伊的生长环境的关系，就是讲，咱会看到讲啊，到咱伫咱这一号的这倒手柄的这边的时阵，伊的是乌邦树，就是伊的生长的面积，伊的树穴，就是我所讲的树穴，就是讲。人咧讲诶，迄因咧种诶卡啊，迄小细，所以讲伊根本就无法度去发展，而且这种吼树木吼，伊是一个浅根诶，就是浅根性的，浅根性就是，咱一般树啊，伊为着要徛起来，伊就总是讲爱，或是往下面生长，有的是向旁边发展，啊，所以说这树啊的叫四面发展的，哎。啊，但是四面发展的人，因为伊的面积无够大，咱树穴无够大，所以讲伊会占着咱的道路，啊，当道路就会扑起来。对。啊，所以人咧行时阵，会发生危险。啊，话就是讲，你若个来咱的树啊、树穴，咱的线缩掉的时阵，伊生长的环境会怎办？哦，包括小叶兰人，这嘛是拢是伊个浅根性的，所以讲伊拢会用。四面的扩散，所以讲咱较爱算的树种是伊有法度是往下开会生长的，安尼对伊任何的生长环境会较好。吼，啊，一般阮咧种的吼，那阮咧种的一根树种一般正常吼，我们大概说原则上来讲，我们规划的一个相关的原则就是说，我们会考虑到的是讲，因为咱看兴德树差不多种差不多两个所在，第一是咱是兴德的边啊两边。哦，另外这种是咱等于中央分割岛诶。哦，对。对啊，吼、哦。啊，中央分割岛有当时啊，咱就爱看讲吼，我这個中央分割岛到底伊的跨度是偌济？如果无相像。嘿。啊，伊跨度偌济，和咱要建的树种有关的。这是专业的。好、哦。啊，有当时啊是讲，有当时啊，咱的人行道的跨度可能达一米尔、哦，所以讲咱可能爱选择的乔木、嗯，就是树啊爱较细长的，袂使讲。开了小大闸、啊，啊，未啦，你中央分割岛你也较大，你有可能会当、建迄落较中型的乔木，还是大型的乔木、啊哦嗯，啊，这个就要看我们的一个相关的中央分割岛的道路的宽度，人行道的宽度是怎么样？再來是我们人行道的一个宽度，就是考虑到我的树穴是一空的，还是讲伊是连续性的、嗯嗯，连续性的就是一规排拢是会当。规排拢种树啊，无和伊个人行地砖去炸掉、嗯，啊，所以讲也当活了较好、嗯，啊，所以讲来根据伊个可以生长的面积来挑相关的一个，包括看是只是种乔木呢，啊，还是灌木跟乔木一起种呢，还是只能种灌木而已，这都是我们必须要做一个选择的一个地方、嗯。那一般在我们台南市的气候，我们有时候种植还要再考虑到说，伫山林呢，含海林呢。山林啊，海林的种都无啥共款，因为海林有当时啊海风较大，伊的树嘿，啊有够降温，吼、嗯、啊，所以讲伊有伊的爱科鲁的品种爱较嘛特别受限啦，吼啊，所以讲一般来讲的时阵，我家大概有列到一讲阮适合咱台南市的建议的树种吼，包括伫咱的灌木是要种啥物款的，包括是吼较细的树啊，就包括伊的仙丹啊，还是朱槿啊等等的这些，那我们现在在看说，我们比较适合的小型的乔木呢，大概有后叶石斑木啦、啊、台湾刺兰啊等等的这些，那包括来即马咱的中型的乔木呢，有乌心蕉，啊个有台湾栾树，哦啊那是讲较大型的呢，咱个有乌蕉啦、青冈乐啦，还是九琼，哦，这拢是较。适合伫生长伫咱台南市的一根行道树，那咱当然种这行道树的关键，当然是爱伊是本土性的吼，啊，佮有伊是深根，刚刚讲的深根式的，它不是往外面长的，然后伊不容易落果，因为落果的时阵，有当时啊，骑奥多拜，咱起步啊，较侪骑奥多拜时阵，拢会搞掉的时阵，有当时会出的吼，啊，也是讲伊无有特别的味道，这个东西是。可能在日常生活中，我们要去注意的一个地方。嗯、那再来就是说，
一般来讲，行道树的种类跟建立其实，我两到五公围的所在，我无啥要种树啊。哦，原因就是讲，围是伊的树穴，伊的这树坑啦，吼，咱讲树坑，伊吼伊在地吼路口，也是讲有河池的所在，因为伊会炸掉。哦，对。啊，也啊是伊伫电箱，啊是路顶的边啊，距离上近的时阵。这拢会影响到相关的要维护的，还是咱的行行车的安全，这拢是咱爱考虑的。包括讲，然后就是讲，伊即卖伊也要生长的时阵，伊也跨度若无够宽的时阵，伊有可能会限缩去这树形的无水，而且伊若无多生长得很好的时候，它可能会造成一些的问题。那再来就是讲。咱伫即个树啊周边诶，尤其包括下骹诶，也是边啊，像有钉诶物件，伊无法度伊树根，伊无法度去扩展。哦，这个也是要去考量。啊，所以讲再来就是咱考虑讲，伊有影响到咱诶行，我们包括我们行人走路的安全的这个部分，都是我们要做一个考量的、种植的。不要去种植在这些地方。所以就啊，都系局长在讲的，有一个重点嘛，吼。啊，像迄个树啊，吼，咱即马有一个尝试啊，就是讲咱市政府咧找迄个树啊，拢是，诶，有人讲囡仔啊，大滴的吼，唔能太坏的，就是安尼啦，吼。就是往上长，往下长，不要吼往旁边长，吼，迄影响到伊的那个成长的一寡吼，这个过程来造成伤害。啊，搁有啊，就是啊，都局长我有听到，局长讲一个重点啊，比如讲吼，像迄个有迄个耗子。灯啊，是个五六百，因为哈、喔，这个我曾经有发现哦、喔，你讲像那个炮号呀哈，那个东桥七路那个转角哈、喔，我就发现那个炮号的树啊哈，造出来嘿，就是长到外面来，然后呢，对，它就挡在耗子，我就想说，哇啊这样子的话，红灯绿灯根本看不出来。好、啊，后来我有看到有一段时间就是也在测树啊，还、哎、有我个不直接直接楼靠哈、喔，看到一个那个路标来路牌，也是被那个。树木遮住哈，安尼有时候哦，从那边要经过的人，他们如果不是住在附近哦，被看一条路到底什么路啊，你被看一，哎就看不清楚哦。所以他说局长在讲的时候，我发现哦，局长都有注意到这些重点。啊，哥我被请教咱局长就是讲，那一般人他对我讲的啊，咱人哈生病啊，发烧啦、咳嗽啦哈，啊你有什么症状啊，或许哈你自己就会讲出来，而且咳嗽都看得出來。可是树木哈，有时候我们也不知道他已经生病了哈。啊，当然，人现在已经没糊啊哈，好像那个癌症四期，他的已经年纪啊，没去要救都没糊啊。那像这一种状况的话哈，那安那去掌握这哦，像他多少咱局长讲的14万。14多万株，哎，14万丛的迄个树啊，你安那一丛一丛去给伊检查，我们市政府怎么做？一般来讲吼，就是讲，阮伫行道树，即就是讲平常时爱做养哦，就是爱做保养吼。一般保养其实有分两种，一般情形的是，在一般日常我们的保养跟养护，还有一个防汛前的一个养护。那一般的养护刀啊，就是咱的压水啦，还是讲有病虫啊，咱去啊治疗啊，种的这个修正啦。那伫防汛期的时阵，因为大概台风来时阵风会大，啊，恁树啊时阵有当时啊，伊树啊若长个树木较茂密的时阵，它有可能会影响到咱的行车安全。有当时啊，伊的树枝会落落来，还是更伊那。无啥好的，活了无啥好的时阵，有当时也规丛会崩啦。所以讲，阮伫在修正的这段，阮哪有一个机制啊？就讲我们要保护一个让我们的树木看起来还是很茂盛。所以说，我们在修树的时候，我们大概会维持最多不会修超过25%。那所以说不会修过超过25%，就是我们变成我们要经常去做一个修剪的一个工作。好像我们在剪头发。对，要定期去剪头发。啊、而且我们吼、喔、啊嘛爱根据不同的一个树种，它有不同的修剪方式。然后包括伫台湾要来进前啊，台湾要去要迄落照料的时阵，咱嘛是拢爱去做相关的检查，包括台湾过了，阮当可能爱去做相关的一个清洁的功能，嘿，再或是安尼。那么吼、喔，咱吼、喔、这个检查啦吼、喔，检查了，咱要安尼去判断讲这丛树啊。伊到底爱做到什么程度？咱就讲吼，咱去看医生啊，医生要给咱做治疗的时候，这跟他讲，我们说树的医生，对，那我们的树木哦，我们怎么样去做一个判断？是，这就是咱
普通就是讲，咱变成讲，咱是一个树的树的医生，在一个检查，我们到底要做怎么样一个方式的一个检查啦，吼、嗯。当然吼，以阮有先开始有做一个所谓的风险这个要素的一个排序，就是讲有对统管到统计员工，有先后顺序要做一个排序，包括咱诶较重点是交通流量较侪的所在，哦，咱人住较侪的所在，还是讲以树径较大。诶，迄个树木，也是讲，伊伫相对的时阵，伫这個地区因本捌有树啊有破病哦，啊，咱这都爱注意、嗯。啊，包括讲哦，咱树啊伊的生长的环境、嗯，包括伊有可能伊的树，刚迄阵啊讲的树穴伤小，也是讲哦，伊下骹的土伤硬哦。啊，包括讲哦，伫迄个伊过去的时阵有讲哦，这迄个人反映讲哦，这树啊有。较奇怪的情形发生，这东西、哦、我们要做一个优先风险，要去做一个检查的一个、嗯、的一个顺序、嗯。那当然一开始的时阵，一般正常，咱拢是用目睭来看，啊，对，目视来为用来看讲、嗯、啊，这会使未使，吼、哦嗯，啊，所以讲原来目视的结果会分做三种，就是讲一定较安全的说，较安全的范围，来是讲伊有风险，但是伊可能无马上的危险，啊，但是讲伊有。立即性的危险、嗯。那如果说它是在安全的状态下呢，我们就会说阿丹的爱持续去啊拥护，咱去打追踪看以后的情形会安怎、嗯。啊，那伊有风险，但是无立即性的危险，咱可可再进去做一个第二阶段的一个评估、嗯。那如果说它是有立即性的危险，那我们就是可能就要把它移除掉、嗯哦、那如果就是说，咱的第二阶段讲啊，伊可讲各种仪器的评估的过程当中，咱去考虑着讲吼。来实际的评估了，啊，建议讲要安怎去处理，包括讲要去去修正呢，啊，爱去移除，还是移植，还是讲咱爱去涂药，啊，用药啊，去来，咱就讲人咧食药啊，同款，还是讲哦，一个啊，找讲哦，伊生长的环境的周边是要做啥物款的改善。有当时哦，他拄啊，咱局长有讲到，咱路边哦，经过的时候看到一挂工作人员伫咧修正树啊，哈。啊，因咧修正哦，像阿多阿咱局长讲的，不一样啊。有诶吼、哦，规个拄啊个，看起来就哇，一挂叶子都不见了。啊，有诶吼、哦，就是稍微修剪而已哦。这种标准呢、哦，我们是怎么样去判断？哦，对啦，其实修正树啊，为着要修正这树啊，嗯，我那花了很多的时间在，包括吼、哦、要修正的人，你要有证照，嗯，哦，所以讲我那要求讲，所以讲阿要有证照。啊、大家嘛唔知影讲啊，到底你是什么单起政府什么什么样的证照，哦、你才会当去来修这树啊？所以唔是现在两位，所以说我们修剪树的人、哦，我们都会要求他要有相关的证照。啊，没有证照，我们要做一个教育的训练。那我们对于差不多一百空档年开始，然后搞很主席一个背档啊，我一个办足侪场的，包括我的景观的树木的一个修剪、嗯，还有包括伊的要安怎看的教育的训练、嗯、啊，包括。你安怎去认证？你也当去修这树啊，那上面挂的有些证书、嗯哦、而且我们都会不定期的开班，而且也让相关的人员过了一段时间，还有能够回讯、嗯嗯、回讲，伊若过外国，伊若无去参加修正的康回信，有可能也生疏，所以说还要再加强一个回讯的一个工作、嗯，然后来加强这些。的人，包括伊含伊个相关的绿美化吼，会当有相关的知识，含相关的伊个技能，含咱现主席诶民众的想法，会当赶快。嗯哼，那么吼，有一句话讲什么移植等于移除，哈，这是什么意思啊？移植含移除，移植就是讲我打伫这个所在，我直接生了可能无啥好，我换一个所在，吼，刷去去保育所在去啊种，保育地啊，会当可能遐保育可能讲，我本来种伫香蕉树，但是我可能伊感觉伊生长的环境无啥偌好，我来刷来公园遐有较大诶面积，伊会当刷来遐来种，吼，伊会当生长的环境会当变较大。啊，移植就是讲，有可能是已经破病啊，啊，所以伊若破病了时阵，有可能咱就爱打工啊，就不适合生长啊，啊，咱就可能讲啊，咱就打移除掉，卖个叶病去探去个别个所在安尼。有当下会烧话。哎呀，这嘛因为有当下会安尼情形。所以这嘛有足侪即个专业啦吼。那么吼，咱的行道树啦吼，就是讲这树啊啦吼，
伊咧用药啊的情形大概是怎么样的状况啊？他会用什么药？他的药是什么作用？我们药的话，有时候是让他就是说，有时候避免他有一个病虫害的情形的话，那、类似讲，咱卖好伊有这病虫害产生，那、有当时也是讲，就例如说，有当时啊。也减少伊的落果，我是讲较早，让伊较早去落果诶、例如说，我们有时候木棉，或者说它的棉絮、我们让它那个棉絮，它不会在还没有生成的时候就能把它抑制掉。这个都是投药的时候过程，我们会去做的一个事情。是，今天真感谢哈，咱台南市政府啊，咱干部局长吼，陈世仁局长来甲咱的乡亲朋友来报告吼，咱台南市行道树一寡吼，即个现况啦吼，啊，佮有咱安怎维护咱的即个行道树的即个健康吼，吼咱吼，除了讲咱行车啦吼，还是讲行人伫遐经过的时吼，会当看到足水的即个行道树吼。啊，好，咱刚刚讲疗愈啦，吼，啊，美化环境啊，个有哦，好，咱的这个整个城市的这个空气哈，买当更加好啦，哈。那么我最后要请教咱局长的，是讲未来啊，咱台南市啊，对的这个行道树吼，咱个有啥物种的计划或是规划？有的哦，其实吼，咱即马咱的行道树哦，其实咱普遍哦，拢会去看讲哦，咱种的要的所在是，伊要种的所在伊的。伊个基地，即个所在到底是唔上定？咱若上定是有当时咱位又较松个，还是讲咱也予伊较用较好个土壤，予伊当生长会较好，会当予伊个水分啊落雨，还是压水个时阵，伊水分会当较紧，会快速来入去渗透入去咱个土壤内底。然后就是讲，伊个是毋是只伊有可能影响到咱个排水个问题，还是讲伊有附近个现象，即个东西拢会。影响到这树啊的生长，包括吼、伊的根部哦，哪有根有浸有啊浸湿者，最少有当时伊嘛是烂，烂去，所以这种嘛是大概去过路的所在吼，包括所以讲我们的一个树木的一个见解，变成说它是相对的重要，但是我刚刚也讲到，我们有14多万株的一个树木的行道树要去做一个见解，相对的我们的相关的一个人力跟。物力都会有一些比较吃紧的一个情形、但是我们为维护我们的民众的一个安全，其实这是我们也一定要去做的。包括我们的一个相关的一个从业人员，他的专业知识也都是我们要去考量的。我们要让我们的树木能够在很好的环境下受到一个照顾，能够在一个很好的环境下能够生长。然后这样的话，如果他没有办法在一个很好的环境生长的时候，我们看是不是。能够再换一个环境去长，它会更好。好，大家。咱听咱局长的介绍了后，咱对着咱台南市的行道树有一寡吼，这个认识啊，像他拄啊，咱局长咧讲的，就是讲这行道树吼，伊在修剪的时阵吼，这个人爱摆脚，咱像医生咧看患者吼，那医生嘛爱有这脚啦吼。是。咱要去修剪这个行道树吼，嘛不是咱一般人吼，普通凊彩人，讲要去遐修剪的，要去遐修剪了，嘛是爱吼有专业这个技术吼，才当去修剪遐行道树哦。啊，今天真感谢咱台南市政府啊，咱干部局长陈世仁局长，谢谢局长，谢谢。嘛，感谢咱乡亲朋友的收看哈，台南向前行，我是弯弯，我们下次见哦。